哇，大家好，今天很开心，我们的地产开发商又来了，终于来了，就是都盼星星盼月哎亮呀，盼太阳的盼你来呀，而且最喜欢看你家的鹦鹉啊，鹦鹉的话这局最太喜忙了，欢，你看它吃龙眼什么都能吃啊，真的富养啊，那个鹦鹉 非常好，因为我有时候也发他家的鹦鹉那个，对，圣诞节了，给大家放点肉了，哎呀，对对，呀，对呀，圣诞节了，赶紧把礼物准备起来，送老婆送女朋友啊，哎呀，都要买一买啊。对，送礼，对，圣诞节来了，这个一年一度的，那这个非常漂亮。如果是56圈的话，这个要几万块。现在就因为圈口小了一点点的，之前我们有一位朋友是有兴趣，不过他资金方面有点那个，OK，所以就要停在这里了。对，51圈。对对，51的圈口。哇，你看非常冰，很高到位，冰啊，非常高冰。如果是56、57圈的话，这些都要2-3万。对，现在这个 OK，所以这个才5900，就不讲价了，5900一口价了。对对，你看这个送圣诞给大家送礼了，就买了，你看哇，都起荧光了，起荧光了。好，继续来，继续上宝贝，来了，来个皇冠吧。皇冠。圣诞节、感恩节啊。哇，真的感恩哇，这个，那他自己都是自己设计的啊，是自己设计，然后这个薄荷，这个应该薄荷碧玺，薄荷碧玺啊，连着王冠，哇，戴上去很有女王的 feel 啊。21.33卡拉，6500，光这个座子都要几千块了，非常漂亮。这个也很漂亮啊，有什么证书啊？有证书的。哦，就是圣诞，全部都有证书。对，圣诞节就减200块了，减200块，6300了，6300都有证书的呀，都有证书。你看这个非常干净，高质量，因为它的宝石都是非常高质量的。有证书，都是有证书的。非常好，好。然后再来，哇，真的很享受。你看它的宝贝都是大克拉的，对对，大克拉，大完美度高的，哇。对，这个也是一个薄荷的碧玺。啊，这森林绿碧的，森林绿碧啊，24.49卡拉，6200，今天就5990，哇，你看这个座子，我记得定做这个座子都要不少钱的，这个款式你卖的很好，对，卖了好几个，对，圣诞节了，对对，要给大家，对，哇，大家也准备礼物啊，对，免得回去，你市场上你买不到这种价钱的，因为它反正就是，他自己生意做得很大，这个就是他的减压玩，就是说很多朋友是就是买珠宝的人很多，有很多种类的，有些是慢慢就拿来赚钱，有些人就是拿来就是玩，好像你养你家的鹦鹉一样，是不是？鹦鹉养了多久啊？鹦鹉养了差不多快10年了，9年多了。那鹦鹉的寿命可以多？可以几十年。几十年，哇！人家说买那个宠物很划算了，那个不一定能活得过它。那平常有没有要看医生啊，或者怎么样的？没有，它这种就是鸟比较好。哦，这样子。就是它很少生病。哦，已经养了10年了，还是很像一个小少女的感觉。找不到老公。你不放它出去，你怎么找？你把它 hold 住，那就找不到老公了。没有啊，现在太贵了。如果找老公，那怎么找啊？你要以前不是那个想买那个想给他找老公嘛，就是店里有另外一只嘛，想给他买去。然后后面这个疫情之后，跟宝石一样涨价涨得太多。我以前才3000块钱买的，现在差不多要10000了。哦，这样子，哦，10000买个鹦鹉。疫情之后就突然间就上去了。哦，连鹦鹉都上了，对啊，连鹦鹉都买。那你怎么知道那个适不适合做他老公呢？问题就是没有的。你看人家那个孤独的这么多年了，哎呀，好惨啊，是公的都可以了。
大女儿太过那个了，真是太狠了，这令人家孤独这么多年，真是，哎呀哎呀，笑死了。跟宝石一样买不起了，那个太贵了。对对对，所以就是说，你看宝石还是借钱还是就是货币贬值太厉害了。嗯，货币贬值，只要是货币，那什么东西都涨价嘛。现在就是货币贬值嘛。哇，啊，钱放在银行里面不值钱了。对，鹦鹉都要10000块，是不是？对，已经3000，现在10000。哎，真的不是觉得心理上就是那个嘛啊，就是贵几倍，毕竟是那个哇，这个，三他妈的搞很大，真的霸气十足。来来来来来，你这个借的证书，三他妈的卡，好，也到这个，哇。这种蓝就是最标准的了 ，Santa Monica 啊，这个我也忘了多少钱了。嗯，因为它镶工这个都镶了几千块钱，这个是51卡拉，51卡拉。特价吧，圣诞节就给个特价吧，哦，价格忘记了，13500吧。啊，13500，哇，这真的很好，你真的13500买这个宝石都买不到，13500。这个价格还是很坚挺的。嗯，你看这么大，哦，很干净。对对对，很干净。就是给我的感觉就是很有王家的气派，真的，就是英女王最喜欢就是这个那个了啊 ，Santa Monica 的 Aquamarine。很霸气的，嗯，这个对，很霸气，就是非常好，嗯，哇，赶紧卖多几个，要帮你家 Nicky 找老公啊，对对对，哎呀，众筹吧，众筹啊，众筹众筹众筹一下，11.4卡拉，钻石1卡拉44啊，这个哇，这个也很漂亮，这个，嗯。他们拎啊，也有证书的，证书。然后这个颜色相当的标准，啊，钻石边边都有很多钻石的，众筹一下，呵呵，哎呦，哦，再来一个电光碧玺，嗯，电光碧玺啊，就是。某个光线下，它这个就是灯光下，它这个这拍的效果不是很好。嗯，就是有那种闪电般的那种闪电般的感觉。Okay，这也是有证书的，哦，有证书。这个也忘了多少钱了啊。这个很便宜。就差不多2800吧。哇，很干净啊，2800，真的很少有几卡拉，电工。看一下，哎，13.08。哇，也很大，颜色刚刚好，不深不浅，恰到好处。因为他玩宝石，我们其实认识十几年了，一开始的时候你。他玩宝石玩的比我们还要久呀，因为他当时在国内投资移民来美国之后，就是哎带了一些很多宝贝过来，然后就是他的级别比我们玩的还要高的，所以他的宝石都非常的到位。哦，再来看看，啊，来再跟卢比来，这个没有证书的，这个看克拉数也不知道。嗯。看着是有个6-7卡拉吧，六七卡拉，这个颜色很漂亮，很干净。对，这个 design， 这个设计也是很好，颜色也是很到位。4300，就是今天4200了，4200了。你看这个，光这个座子都是非常漂亮的，哇！大家看到没有，它的。整个感觉它的宝石是非常有生命力，因为它玩的时间比较久，已经玩了应该差不多二十几年了。对，这个，我们目前最近没有卖掉，准备圣诞节我要送给老婆了。你老婆才不一样，老婆收完就没有机会了。目前我们店里面卖的最贵一件宝贝就是它的了，就是过几位数，过3800。
六位数，就是目前我们店，不对，是不是通年啊？我们店里面目前卖过最贵一样东西就是它的帝王绿翡翠啊，对不对？暂时保持冠军地位。对对，冠军地位。哎，你再来拿一点，让我们破纪录啊！对对对、啊。对对对对，可以啊，可以啊，没问题、啊。我知道你还有一个更贵的，你有空就带过来 ，OK。所以它是我们目前我们店卖东西的不着急啊，反正一谈都谈好多年，对对真的谈了三年了、啊、所以真的好东西，你不要说哎，不是谈三个礼拜，是谈三年。故事是三年前这个客人其实已经看中了，我刚好是那段时间我要用钱，啊、不然不卖了。对对对，这个有缘分，真有缘分。对对对，你要换平常的话，肯定不卖了。对对 对, 对，这也很奇怪，就反正客人三年前看过，然后他一直记得，然后那是三年前，他就可能觉得他还不想买这么贵的东西。OK， 我反正没所谓，就是对对对，能卖就卖，不能卖我就每年就送老婆送一点嘛。对吧？送完后就拿不出来了。反正整整谈了三年，整整谈了三年，所以就是一个贵的东西成交是要一段很长的路的，不是说哎，所以我们平常喜欢卖几千块呀、啊，哎。就容易成交，马上成交，马上刷卡。他是很 lucky 的那个客人，因为那个东西，其实以前就十几年前那个东西就价值就已经很高，比较高多了。就好多东西就是客户有缘分，对对，真的有缘分，就真的很讲缘分了。是他的东西，哎，没错，他可以买得到。他老是来问有没有另外一个这样子，我说，因为你买过这么高的，你再来，这真的不太那个。关键是没有特殊，比如说我不急着用钱，不会去，就是不会卖这种东西。你要谈的话，就是那个价格。他买了你那块之后，他其他跟我买的东西都要来以偿养偿，要好玩，那我们多点事情做嘛。哎，因为再拿来也以偿养偿一下。对对对对，我最喜欢人家以偿养偿了。OK， 这个2380，这个多少卡拉？这个忘了。你看他的。宝石就是特别有生命力，因为毕竟这个都是时间到的，他眼光是跟人家不一样，玩了二十几年，是玩的比我们还要早的。那个是5.87，5.87，对，所以眼光到位了，所以他挑东西的眼光，因为他也不是靠这个吃饭的，人家盖房子的，今年盖了多少栋啊？我看你最近很忙、啊、今年不多，今年盖了十几栋，十几栋啊，十几栋也很多了，哎呀。没晚年多了，对，那已经不错了，有十几栋盖，对不对的？所以宝石就是他每天，哎呀，就是你这些高强度的工作肯定也高压力。就对，就是今年不是这个开始的时候房子这个贷款利率太高嘛，不是很好卖。然后我们这个手上最近有很开发了很多新开发了很多项目，就刚好那段时间刚好要用钱，所以说那个宝贝就被人给收藏了。哎呀，对对对，那你有没有觉得心疼的感觉？就是呀，偶尔想起来还是觉得挺可惜的。其实怎么讲呢？因为这那个高货，你十年前已经拿来，已经是这个 double 的，是他现在买走成交价格的 double 的价格，十几年前就是一个 double 的价格。对对对，所以这个他这个现在以这个十几年后，他以一半的价格把它买走了，你说这个是捡漏，捡大漏啊？对，所以高货的市场又是另外一种市场，它就是买也难，卖也难，不容易，因为你这么贵的东西，你要找个客人也很难。就我也很surprise，就是反正我第一次见到这件货，应该是你十年前拿来给我们的。对 对, 对, 对、啊。那时候因为我们俩十几年，对对，十几年了，对，十五年，对对对。所以你看，十五年前，现在十五年后，你现在这个都涨到国内这个翡翠都什么都涨到对呀、啊，对，涨到天。对，可是我们美国毕竟就是不如国内啊，国内市场比较疯狂。所以说他很 lucky 啊，他买的真的很超值。他真的 lucky， 对，他一直在问我有没有在最恰当的时间，对对对他、那个、你刚刚你现在叫我拿对对对对我。拿我也比他更高端的，但是呢，我不可能放价格，对对，我不价格不可能放，对对对，除非我是刚好哪天我想急用钱，我想周转一下，可能会有希望。但是这种情况出现的几率，又要刚好有这个东西在，然后又要刚好你想买，又要刚好我想卖，这个天时地利人和很难碰到这个时候。真的不太，我也感受到这个真的很。你像这种小东西，我卖不卖我就没所谓，就是差不多没人设计出来做完了，没人买我送给老婆去啊，是不是？这个又感恩节啊，又圣诞节啊，是不是送一送，生日送一送？哇，我觉得大家赶紧收藏这一颗，真的很霸气，很好的这个，你看 ，Aquamarine 哦。
哇，真的哈，很霸气。想自己设计的，这里还有一颗坦桑石可以自己设计。哎哎哦、okay, 嗯嗯。多少卡？23、25点的。对。啊。皇家蓝的。皇家蓝，哦，皇家蓝，嗯。所以这个。blue 的，很漂亮，嗯、这个。宝石，宝石的世界。8800。8800 Royal Blue。嗯，好的，你要多过来呀、啊，起码我们要讲讲，那个要帮 Miki 找老公啊，那一个帮他找一个，众筹。好的好的，各位朋友，感谢大家收看了，请大家订阅我的频道，有兴趣买的朋友们就请接。微信，谢谢大家，也谢谢你啊 ，OK， 要多过来了。目前你是我们店里面冠军，我是冠军，最高纪录保持者，就是我们六位数过少榜前嘛，对，六位数字的一个。今年可能也是卖的比较多的那一位。对对对，卖不少啊，起码卖了，今年卖的多，这种几千块卖了，对对对，今年卖的多，对，卖了很多，对，主要是你也用心去那个，我们彼此用心用力，是不是？就是说对。希望明年你盖更多的房子，要买更多的宝石来给我们卖。其实每次卖，大家多捡漏。对，卖大家捡漏，我们也学习提升。对，的确是这样子的。因为他讲白，他是我的前辈呀。他虽然年纪比我小，可是在宝石里面他是我的前辈啊。他玩的比我们学费交多了。不是你学费交多，你要愿意交才行啊。很多人就是 hold 住不敢，爱好嘛，爱好嘛，还是。怎么讲？还有格局，爱好是第一，第二你要格局，你起码你手头比较松，要舍得买啊。对对对，你不买，你永远不会知道。要买对比，然后才知道哦，原来这个是好东西啊，这个性价比更高。所以就是说，真正的男生啊，买宝石买起来比女的还要松的，是不是啊？因为你反正也没有其他的什么嗜好了，就是。好像你爱马仕很多呀，拿几个来吧。爱马仕这是老婆的，这是叫什么？到老婆手上的再出来是不可能的。那以前不是这个公司的这个高端的翡翠嘛，就是，哎，老婆看上了，老婆就收起来了。哎，老婆收起来后就再也出不来了。那你老婆比较喜欢宝石还是翡翠？他都喜欢，都喜欢顶级的东西，然后顶级的，像这种比如说爱马仕的包包啊，像这个翡翠啊，这种绿色的翡翠，或者是玻璃种的那种翡翠啊，或者是这种大克拉的这种宝石，他都喜欢，就比较艳丽的嘛。是你在影响他还是怎么样？因为我们这个就是可能是我在影响他。因为我们找我就是我平常自己在玩这些嘛，他也在看也在看，然后我特别是他对裸石可能感觉不是特别好，但是我一旦镶嵌出来后，他就觉得哎，这款石很漂亮，给我做一个吧。听说你在泰国也投资了一个宝石公司了？对对对，投资入股了。我今年去了两次泰国了。看看现在，二月份的时候去普吉岛，然后早几天。上个月就去泰国了，也是根据你给我的 direction， 对对对。你第二次去的时候，那是泰国珠宝展刚结束。对，就是我也刚不是我那时去是，泰国珠宝展刚结束，也是香港珠宝展刚结束，香港就是他们很多大的宝石公司也是泰国去的，所以还是泰国还是。因为那个是那个 GTG 是。泰国的 GTC 啊，是那个大楼，那个里面的是亚洲最大的这个宝石公司都在那个里面，然后那个大楼本身就是那个 AIGS 那个老板，都拥有的，对，是他拥有的，哦、那个那个就是他的 AIGS 拥有的，对、哦、对，他在上面有个在楼上就有个培训中心。专门做那个鉴定培训的，整个兵力是他的，都很厉害的。为什么 GIA 还要盔甲？也是一个亚裔哦，亚裔也是一个亚裔，是一个60几岁的一个。不知道，我所以对啊，所以我那次就在泰国特意，因为你告诉我我才去的，所以就呀，反正我们做这行都要多看多听多那个那个去的可能就看到的就太多了，那个琳琅满目，比美国这个。